这个叫什么龙了？怎么到家我就给忘了？很大一个呀！哎呀，这圈都是刺儿啊！哎呦，但这个龙也没有黄哈，啊，没有黄。活蹦乱跳的。真嫩呢。吐个壳。老活泼了，虾线我都没拽了，不敢动。哇，这个真好吃，那就没有黄，是不是？现在这玩意儿是真不便宜啊，这个比之前的带黄的还贵很多。过瘾呐！看这肉，哎呀，妈还搁这看我呢，转过去看你们。没有东西，美味。今天吃蒜蓉小青龙，上面都是粉丝。这一蒸，尾巴就翘起来了。
个波龙没有硬滑。美味，刺身加海鲜，蟹腿肉。捞汁海鲜。香。
蒜蓉生蚝。美味。哇呀！哎呀！真鲜溜啊！哎呦，这个也挺好。美味，麻辣甲鱼，哎呀，刚加热好的，哇，真嫩。妈呀，掉我衣服上。Q Q 弹弹的，都是处理干净的，这里边有什么麻椒啥的啊，调料都是。哎，有点热呀，这头上面就吃脖子就行。看小腿儿。它这块有一块油，有的人很能吃香的，就愿意吃那块。
小肉像一丝儿似的。美味，拌了一个三文鱼生蚝，真香啊！妈，芥末没拌开呀！越嚼越香。海鲜拼盘扇贝，这外边这个都不好吃，还有沙子，再掉，再吃再备注。真嫩呐！蛏子也叫小儿鲜。烧。
多是虾。把这个杆摘掉。完美脱壳。像螃蟹黄似的。拌了一个小海鲜，泰虾仁儿。多多蒜，这是新开了一家日料店，但是我觉得没有之前的那好。就这一个小生蚝，16，太瘦了。还有这个小青龙，大家猜一猜啥价？
就这么一口肉，不行不行。我拌的味道还是不错的啊。红贝，原汁原味啊，这个是泥。我还调了碗汁儿呢，真嫩呐！有的有沙子呀，有泥。这里吧，不干净。这玩意儿没事干的，还能吃一盆呢。